时尚最前沿，八卦最新鲜，娱乐娱乐尽在八乐。金喜善因很多年前参演成龙电影《神话》，在中国拥有非常高的知名度。可与他一样高级脸，受成龙提携出演电视版《神话》的演员白冰就很少人记住了。与剧中表现相比，白冰通过这部剧得到了更出名的胡歌前女友的称号，据说还是胡歌追的他呢。当然两人对这段关系都进行过否认。掌握动感脉搏，聆听热点事件，关注八乐，要你好看。